也许各位以后看我的解释以后，你们将来也许能够会更清楚一点，或者说更有脉络一点，说哎这个跟这个，如果自己要写，或者说看别人写的话，就是也许会更能那个心里有底一点。我自己的解释是什么？就是我从那个小说的3个元素开始分析，小说的3个元素，背景包括世界观这种大的背景、人物跟剧情，我从这3个元素开始解释。那每一个类型小说都有它的趣味点，特殊的趣味点，能形成一种范式或类别。这个有点笼统，不过待会我有一张图，我们可以看一下。那类型化越明显，这个范式这种公式倾向就越强烈，也越容易找到始终读者。就是说，比如说推理小说，或者说科幻小说、武侠小说，它科幻比较少，但是推理它的公式很明显，就是它有一个侦探，有个命案，有一个查案的推理过程，这就是一个范式，一个公式。那这种特征越明显，那它的类型化的程度就越强烈，就是越明显，也就越容易找到始终读者。就是说我就是喜欢这一个调调，那我就会来看。所以说推理现在很多人看，那武侠很少人看，但是不是说它的那个类型化？其实武侠的类型化更明显，那只是时代的关系。武侠它不但有那个它不但有一个世界观，有一个侠客，或者说有一个反派盗匪，还有一个那个对剧情就是那个成长少年成长的那种公式，它的更明显。所以当年的武侠这么多人看，就是它类型化越明显化，越容易找到始终读者。那现在之所以没落，那是另外有原因，跟这个类型化没有关系。OK， 所以但是这种特点，类型的特点，它未必是包含所有3个元素。什么意思？比如说惊悚小说，或者说悬疑小说，它不需要有世界观，特殊的世界观或特殊的人物，它只要有一个具有悬念的剧情，或者说惊悚恐怖的剧情，它就能称之为那个恐怖小说，或者说悬疑小说。它未必需要每一个都符合这3个元素，每一个都符合，这就很重要。就待会那个图表上，我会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可以混搭，那为什么哪些不行混搭？所以OK， 那这我刚才讲过，类型更近似于流派是我的少年武当派那此类型才是严格意义上的分类。推理有本格派、社会派、冷硬派之类的，这个此类型反而更像分类，那类型比较像流派。OK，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这就是我把它整理一下，我把这个几个类型整理一下。OK， 我刚刚说武侠它的世界观就是那个武侠世界，它的人物 OK。人物也很重要，他可能是一个少年，身负血海深仇之类的那个。然后他的剧情 ，OK， 他就是打怪啊，就是干嘛练功啊，成长的、报仇的。所以他的3个元素特征非常明显。武侠我觉得个人是觉得最明显的，他的3个特征都必须要符合。对，但是我为什么三角形跟这个圆圈？三角形。圆圈是说它有就可以了，你不用说排他性没那么强，但是三角形就是有一种排他性。比如说你是一个武侠的世界，你可能就不能是一个科幻的世界，这就是它有一种排他性。我刚刚为什么说武侠小说跟科幻
你看过同时有武侠也有科幻的那种，有的我知道是，对，但是很少。因为他们的世界观是有互斥的，他的世界观是排他性，具有排他性。奇幻也是一样，有排他性。我虽然把它放在一起，但大家可以因为要节省空间嘛，就把它放在一起。奇幻有奇幻的世界观，科幻有科幻的世界观，但这种世界观都是有一点排他性，所以有排他性的世界观的时候，你把它放在一起就会很怪。比如说有一个同时有那个未来世界那个艾西莫夫的那种未来世界机器人，但是又有魔法，你就哪边怪怪的。就是他的世界观是互相排斥，那武侠也是一样，所以说这个就是蛮重的重点，就是说尤其是世界观牵涉到世界观的这种类型小说的时候，它的排他性特别严重，所以说各位就可以思考一下，就是为什么他们不能放在一块？我个人观点就是世界观。但是推理呢，没那么严重。推理它虽然需要有一个符合逻辑的世界观，但这个可以是武侠世界的，也可以是科幻世界的。它是需要有一个世界观没错，但是它不排他，所以我把它画成圆形。那其他的也都是圆形，不排他，没有排斥性。OK， 这是推理。那但是不符合逻辑的话就不行，比如说恐怖、灵异的，比如说灵异的，它随时可以冒出一个鬼怪出来，那种不符合逻辑的，那就很难推理，很难用那个推理。其实可以，就是说看你怎么设计，就是所谓的规则就是要用来打破。虽然讲是这样想，但你可以把它你可以用你的才气打破它。就像武侠，就是港漫里面有那个什么龙虎武师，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过？就是未来世界很科幻的，但是又有武侠的，我就觉得他做的很好，他把两个世界观融合，我觉得他做的很好，所以这是原则，大原则。那我刚刚说了，像推理里面，武侠里面你可以放推理啊，因为你同样是一个，比如说侠客，但是它也可以是一个侦探型的侠客，啊，它的剧情是报仇，但它也可以先解开一个谜团，然后再去报仇，之类的。这个就是不排斥的，它要符合这个特性，但是它不排斥，它要符合这个元素的特性，这个元素要符合它的特性，但是没有排他性。所以说武侠可以跟那个推理融合。那推理也可以跟科幻或奇幻融合，奇幻有点难，但是科幻是没问题，符合逻辑，就行。那爱情是最容易放到其他类型里面去，比如说武侠里面你可以放爱情，因为它只要有男有女啊，或者说有两个人就行，然后它有恋爱的元素就行。你可以放到武侠里面，放到推理，放到悬疑里面，放到科幻，都可以。所以它就是 O 型血的意思，就是说它可以放到其他任何类型里面去，就是因为它只牵涉到人物和剧情，而且都不排他的，尤其是人物和剧情通常都不会有排他性。比如说，你既可以是恐怖，也可以是悬疑，你只要有那个剧情就可以，只要有那个元素就可以。那所以这个图表是我苦心孤诣想了好久，才有这种想法出来。所以来各位想拍照，给你们5秒钟。OK， 就是这个原理，就是像以前好几年前有一个叫做《历史学家》的一个很好看的小说，《历史学家》就是它既是吸血鬼，又悬疑，又是历史，又是什么一大堆，但是你看它融合的那么好，为什么？因为它的元素里面就是没有排他性，
存在，只要有那个元素就行。也有爱情，它也有爱情，这样就没问题了。如果你想写小说的话，又想写混搭型的小说的话，你就稍微参考一下，就 OK 了，不用收费。OK， 好，这就是我自己的个人看法。那你们如果有其他看法的话，也可以提出来，大家讨论一下。来啊，那个咱们麦克风。师，请问一下，那如果是魔幻写实，要怎么跟这个表搭在一起？好问题。魔幻写实，其实它比较那个纯文学，所以我刚刚说的那个你说怎么搭在一起是吗？就是有没有，就是根据这3个条件要怎么去做或者是跟人家起混搭的可能性？你问到了一个我没想过的问题。OK， 魔幻写实，但是我先讲一下我对魔幻写实的看法。我觉得想出这个蛮天才的，就是想出这种写法的蛮天才，他很天才。就是他虽然他的特性在什么地方？就是说他明明是一个很魔幻的东西，但是对于故事中人，或者说那个对于角色来说，他会把它看成一个很现实，就是好像理所当然就是这样的一个。我觉得这一点是非常令我佩服，就是魔幻写实，他怎么会想到这个？比如说我们一般写一个奇幻的小说那个奇幻小说就不会跟那个现实有太大关系。比如说我们写一个在一个现实世界，但是发生一个很诡异的事，里面的人物通常都会大吃一惊，或者说大吃几惊那种。但是魔幻写实不会，就是他们的里面好像理所当然，就是应该这么发，就是该发生这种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了不起的一个想法，就是我觉得这是它的最大的特点。那你说怎么跟这个融合？那我回去想一想，好吧？不，其实可以这样想，它的背景、世界观 ，OK， 它虽然是现实世界，但是它允许那个一些超现实的现象存在。你可以把它想成奇幻小说，但是这个奇幻是发生在现实世界的。所以你说它是融合，好像也可以，就是它融合了现实主义和那个奇幻或魔幻，就我们说的魔幻，你可以这样想。这就是我说的，照理说它2个应该是互斥的嘛，但是在他安排的世界观里面，它是 OK 的，没问题，融合起来。就跟我讲那个龙虎武士那个港漫，它明明是一个科幻世界，但是它武侠也 OK， 就是他自己定义的那个世界观里面，这样做是 OK 的。对，所以他不在我们寻常的类型里面，类型的世界观里面，他是自己定义的一个新的世界观。这个我就觉得不容易。那可以这样解释啊，就是可以这样解释。请问就是这边讲的魔幻写实是例如哪一类的书？因为我刚刚一直想到的是因为我刚刚想到的是唐传奇的红夫女，好像也被记忆在奇幻写实。应该是那个百年孤寂嘛。拉美的对，拉美魔幻。对，他的意思，他那小姐讲的应该是这一类。那你说的红拂女是吗？对啊，就为什么会有这个想法？以前上课的时候，就是一个讲那个红拂女那个课的那个什么山，那些一个人的全部都死了，封神三侠，对，死流全部都死了。所以我以为就是那个写实的意思是说里面的人物去讽刺现实的人。讽刺。那个什么，
铁云长龟啊那种的，应该也是讽刺小说。那我自己看到的那个20年目睹之怪象之类的，或者说官场现形记啊，对，那个讽刺小说，其实也未尝不可这么说，就是但是它跟魔幻写实大概又不是一类啊。哎，这位专业的，不专业，是因为自己论文刚好是写那个，所以我想要讲一下那个奇幻跟魔幻写实。就是魔幻写实，它一般不会，就像老师讲，它不会归在一般类型小说，没错，因为就是应该说一般类型小说它是加入元素，但是魔幻写实它比较像是一个手法。比方说像说《百年孤寂》哦，因为我自己对魔幻写实比较不熟悉，我只是说因为我写作的就是写论文的主题是要弄清楚奇幻，所以我去研究一些近似的类型，要把它区分清楚，就是像什么奇幻、魔幻写实或玄幻那些的。那像玄幻、科幻、奇幻，其实他们都还比较接近，就是这类型小说，就是说我们用常人的逻辑可以去理解。可是魔幻写实的话，像《百年孤寂》就有个像写到一个绝世美女飞上天。那像魔幻写实，它就不会去解释这个东西。但是像如果是这种类型，一般类型小说它就会去解释啊。如果有人飞上天的话，奇幻就会说它是有魔法；那武侠小说就会说它是有轻功。但是魔幻写实它是不解释一些就是看起来很荒谬的东西。那它大致上可能会在拉丁美洲大盛的话，应该是说那个时候共产独裁国家，那让很多东西是不能够直白写的，所以它为了隐喻或讽刺一些东西，所以这种手法才会大盛。所以大概是这样，不好意思。讲得很好。这个刚才已经完全解释了。这个。哦，对。那好，我就轻松一点就可以。不过那个重点是很好，就是说魔幻写实里面的故事里面的人物，他是不会对那个魔幻的那些发生的事情感到惊讶、感到奇怪，好像他那个世界观就是这样，就该是这样。这个我觉得是一个很了不起的成就。好 ，OK， 好，那这个图要跳掉来，还有人要拍照。OK， 好。OK， 那这我们今天要讲的题目，其实一些重要的东西前面已经讲完。对，那悬疑、推理、剧情这三个，就是我所谓的黑暗、黑色系，或者说黑色浪漫主义，从黑色浪漫主义里面来的，发展过来。其实推理或者说解，它是比较早，但是悬疑这个概念，元素是已经很多人在用，但是这个概念就是悬疑小说这个概念反而是比较晚，但是这个元素已经有很多人在用。就比如希区考克的那个很著名的什么是悬疑，就是他应该说什么是惊悚，就是说你一个桌子，你两个人在谈话，桌子突然爆炸，桌底下突然爆炸了。那什么是悬疑？就是说 ，OK， 你知道桌底下有一个炸弹快要爆炸了，那就是悬念，应该说是悬念。什么是悬念？就是悬疑的意思，就是它是这样做定义，但是有这个元素是没错，但是很晚才有这个悬疑这个类型，这个悬疑小说这个类型出来。悬疑小说的特色就是剧情中有悬疑成分，或者说有悬念。这个要讲的反而都是比较不讲，其实也没什么所谓，因为重要的你们前面都已经知道，它就是一个元素，剧情里面的一个元素。对，那怎么运用，或者说怎么跟其他类型做一个比较融合，这个反而比较重要。那这个，那推理呢？推理小说有什么特色呢？就是说 ，OK， 这个我是从杨照的他的书里面参考他的书，他有一段话是说，日本的推理小说它有3个名字，一个叫侦探小说，一个叫 mystery， 一个叫推理小说。但是推理是他们日本人发明。
OK， 但是它这3种名字就已经把推理小说的3个元素把它点出来了。侦探小说它有一个侦探有一个人物，那 mystery 它有一个谜团，那推理它必须要有推理过程。它已经它这3个名字就把那个整个推理小说的精华点出来了，这就是推理小说。那解谜小说其实解谜小说就是 mystery 这个小说的特色，故事中至少有一个谜团可解，甚至也可以不解，就是说有这个谜团存在，但是你没解决，开放性，或者说这类的，但至少有一个谜团存在。这就是这3个小说的分别，或者说它们的特色。OK， 那我画了一个关系图，就是说，因为这个是我的题目，好像我不在这上面做一点功夫，好像怪怪的，对不起读者。所以我画了一个关系。那比如说这个是解谜小说，或者说谜团小说 （mystery） 这个类型。那推理小说就是在它之中有棱有角，就是说它是属于，你可以把它视作是一个解谜小说，一个大的类型里面的一个有棱有角，就它规定的比较严谨、比较强硬，它必须要有侦探人物啊，规定，但是它要有推理过程，但是它同时也是一个解谜小说、谜团小说 （mystery）。那悬疑呢？悬疑就是一个比较圆融的一个元素。你可以解谜小说里面有包含悬疑成分，推理小说里面也可以有包含悬疑成分，但是也可以不包含，通常都会包含，但是不包含就是比如说日常推理，我有一个日常推理，有一个谜要解，但是它并不悬疑。日常推理，所以说悬疑它就是一个元素，可以在也可以不在推理和解谜小说里面，这就是他们的关系，3个关系。那当你懂了我刚才讲的那个关系，讲的那个表格以后，这些对你来说其实就是不会混淆，你不会感到就是说莫名其妙，就是为什么会这样？所以那个表格反而比较重要，就是毕生功力之所具。OK， 这个就把它稍微看一下就好。那最后就是打书时没有，就是我稍微介绍一方面是打书，就是我自己因为是混搭，所以说我在一些书里面常常我这2个比如说那个魔物啊或夜班车，可能大家没看过，但是这2个是属于恐怖的，但是也有推理成分，这个魔物里面有推理成分。那这个索菲亚就是一个推理，纯粹推理，但是它也有科幻的，它也有那个应该也算悬疑是一定有的，这是我比较喜欢的一本书，就是悬疑。所以但是它结合了科幻，也有结合那个就是一些异世界历史，可以说历史。那这个《星系的神话》可能各位都没看过，没关系，记得一下这个，到时候可以上网去找一下。《星系的神话》它就是比较罗曼史，或者说有一种说法叫做那个猎奇小说的，比较冒险 ，romance 猎奇小说，但是它也有科幻，也有那个神怪。那《轴心失控》就是悬疑加科幻，加历史，还有加什么？还加蛮多东西，还有爱情。OK， 那《中鼎江湖》跟《绝地通天》这就是纯粹的武侠了。那《妖生》也是武侠，短篇的，但是它有加一些科幻。科幻居然跟武侠混在一起，怎么混在一起？买一本就知道。
OK， 这是模拟调查报告，这是那个在麦田出的一个3本，就是轻小说，但是也是混搭类型。这就是最后我这个，但是各位有没有什么互动一下问题啊？这个先举。